当时在什么地区啊？这是？就是河北省邢台市，邯郸县广东广东邯郸县广东县南四窝村。咱们用了巧克力多长时间了？有八九天。咱用了巧克力之后，感觉效果怎么样？我感觉这个叶子还比较好，感觉这个叶子反正手感跟原先强，原先一抓还可巴。现在露出来，这个叶子特别露出来一抓。感觉咱们这个叶片用上之后鲜亮是吧？对对。咱们果粒，不管是果粒啊，还是对这个土壤有什么变化吗？那我看不出怎么着来，反正粒儿吧，明显是增大，长得特别快。啊，那咱们下一回还会不会用咱们正宗颗粒水溶肥巧克力？我下回必须得用。咱们一共种了几个棚啊？我都种了一个，下边还准备要。那会不会推荐给别人？让别人也感受到咱们巧克力带来的喜悦。那肯定得叫别人用了，那一再着好，他们一看咱好，必须他们能用啊，是吧？